现在是记录。觉得无聊了？现在就受不了，我那还有不少图呢，以后怎么办啊？收得了，收得了，这些多好看！以后我还能拿去做漫画的背景呢，多好呀！哦，那我这儿还有2屉的图呢，一会儿一块看了。明明就没这么喜欢，可是不想看图也好，觉得我冷落你也好，为什么不直说呢？难道到现在你都不能对我任性吗？我可以吗？可能我的生活比较枯燥，比较古板，但我绝对不会拿感情开玩笑。你要觉得哪儿不合适，你告诉我，我来调整。我要跟你在一起，不是几个月，不是几年，听清了？那我要你现在陪我，可以吗？来，那我要你今晚丢了那些图纸，陪我。好。那我还要你带我买的那个情侣发夹，和我自拍，然后发火锅视频。好。那我还要你和我做 B 站那个情侣的托马斯抱抱。好。哦。加水，接住！那七宝呢？你是怎么教出这么聪明的孩子的？那你要问他的前主人了。当年思琪捡他的时候，我也没有想到会养他这么久。那他原来的主人呢？没有找过他吗？想找的话，怎么可能找不到？七宝已经是家人了，我不会对他轻易放手。不过要是你的话，我会比较安心。下周开始我就要忙了，能拜托你照顾七宝吗？可以呀，正好我想和七宝单独相处。是一家3口和谐相处，孩子的爹放心去工作，孩子就交给我吧。哎。